又到了睡前读那就出发吧的时候了。今天要念的是我是大魔王，第一段呢是爱模仿是因为爱生活，就是讲我小的时候那么喜欢学爸爸妈妈演节目，因为小时候我就经常看爸爸妈妈演出，他们是我们那里的文艺骨干。这里开始讲机缘巧合下的名场面，现在被形容为偶像来了名场面的早餐模仿秀，其实是一次有趣的误打误撞。当时导演觉得大家只吃饭没什么节目效果，想活跃一下气氛，问我能不能模仿两个人，我说可以，想了想就模仿了杨钰莹和韩哥，他俩很有特点，说话文气十足，而且很会夸奖人，我一开口大家都说好像呀，开始群夸，气氛就起来了，大家来了兴致，开始点让我模仿金霞姐、丽颖、宁静、娜扎，一个一个让我挨个模仿，其实只模仿一两个人挺简单的，但随便点人难度就增加了，都是即兴环节，只能依靠平时的感觉了。幸好我一直喜欢观察人，每到一个新环境都会观察别人身上的特点和各种反应，每个人的性格和特点都不一样，我很喜欢通过小细节去了解他们是什么样性格的人，只要觉得有趣我就会记在脑子里，这已经成了我的习惯和本能，所以后面的几个人物模仿我也是得心应手，每位被模仿的姐姐妹妹都特别开心。本来很安静的早餐环节，因为我的模仿气氛一下子被推到了顶点，在场的每个人都笑得流眼泪，还好还好，大家没有因为被模仿而觉得被冒犯。有次我模仿嘉玲姐，大家快笑疯了，乔恩一直在旁边拍大腿，嘉玲姐直接冲过来抱着我亲了两口，连声夸我好萌啊好萌啊，我心里啊真是美滋滋的。坦白说第一次模仿是纯即兴的，我没有任何压力，后来大家有了期待，我在模仿时就多了一些压力，想着要好好表现，原本这只是一个活跃气氛的即兴环节，但随着让节目收视率冲到顶点，视频在网络上也大受欢迎，各种被转发，于是这个即兴模仿最后成为了节目的固定环节，这是我完全没有想到的。我后来想过为什么大家喜欢我的模仿，或许就是因为我的模仿除了好笑还很好看吧，我不会为了好笑去扮丑或作怪，我所有的表演不是放大他们的缺点，而是放大他们的特点。后来跟何老师主持百变大发秀也是这样，我每次都要扮成各种各样的影视人物，从形似到神似，模仿了无数个观众熟悉又喜爱的角色，有时候很美，有时候很搞怪，我完全没有偶像包袱，乐在其中，我只考虑怎么才能模仿的最像最有趣最欢乐。不要忘了我在做主持人之前其实是个演员，这只能算是用另一种方式回归老本行吧。那是我放得最开的最快乐的一段时光，2021年百变大咖秀第六集，我因为怀孕没有能够参加，这对我来说是一件比较遗憾的事情。播放第一期的时候，我大着肚子在家观看，看到那么多朋友回归，我就想起了曾经的百变大咖秀，很感慨也很感动，我边看边笑边不停地流眼泪，回忆曾经的百变大咖秀也是在回忆曾经那段不管不顾的模仿经历，以及和朋友们在一起的欢乐时光吧。为什么叫不管不顾的欢乐时光呢？因为我现在有的时候看之前模仿的，有一些我现在应该是模仿不出来了，比如说像包公啊、济公啊，我觉得现在会有一点包袱吧，我会想说我女儿看着，我女儿看到怎么办因为我女儿一直不知道我是干什么的，她知道爸爸是唱歌的，他们不太知道主持是什么。然后最近有一天爸爸呢给他们看了模仿白娘子的在百变大咖秀里面的一段，他们看了以后就这样上下这样看我，好像觉得哇妈妈这么好看啊不是妈妈怎么是白娘子呢，我就说妈妈就是会这个节目就是会模仿各种各样的角色，他们说你还模仿了些什么呀，我们还要看啊，然后我就来劲了，第一次在我女儿的眼睛里面看到那种看我有光，你知道吗？平常他们是看爸爸有光，因为爸爸开演唱会他们去看过，我就给他们放了什么白雪公主啊、蓝精灵的蓝妹妹啊、小青就是白娘子的妹妹啊，包括我模仿雪仙啊，一些就是能拿得出手，让他们就是会觉得哎还挺好看的。他们就是觉得最好笑的好像是蛇精当时在怀孕的时候看到那个就边看边笑边不停地流眼泪，回忆曾经那段不管不顾的模仿经历。你看这里还有几个，是不是都不敢想象，还有那个这里还有一张包公的，大家都记得吗？还有很多比较经典的角色吧，后面还有很多在旅行中的部分，你们还想听的话下次继续念给你们听哦。